你，怎么是他？叔叔，你很有钱吧？能不能救救我爸爸？他父亲死后，他过得怎么样？有没有脱离帮派好好生活？还记得我吗？对于一个曾经见死不救的人来说，这些问题显得太过伪善了。况且，看他的样子，显然过得不太好。已经长这么大了，你小的时候我们见过一次。有吗？完全没印象了。真的完全不记得了吗？父亲死亡这样重要的事，怎么会说忘记就忘记？太不可信了，恐怕是刻意来找我的。我不常回来，你可以安心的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。如果有需求，管家可以帮你安排。不要出去，一旦你走出这里，就不要再回来了。毕竟这里只能保护你一时，我也不想惹麻烦。我要见宋议员，现在安排一下。这么突然，恐怕很难见到，除非是在他们私人公馆的酒会上。但那种肮脏的地方，您去了会很辛苦的。徐秋那孩子在我这里的消息，早晚会泄露出去。宋议员那边肯定要我给个交代，不如现在就开诚布公的去跟他谈谈条件。我知道，您肯定也认出他就是当年那个孩子，但您没必要帮那个痞子。那小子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何况您当年也不亏欠他什么。罢了，冥冥之中有这样的缘分，也许就是亏欠他。你的事先放一放，先把酒喝了，别那么拘束，出来玩就要放开一点。林令兰，替我敬林总裁一杯。什么声音？腿好痛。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林大总裁怎么一个人倒在这里？深更半夜，果然是打算来报复我的。晚上喝了太多酒，头好晕。你现在这个样子会让我发疯的，小姑父。什么？他到底想做什么？许秋不过20出头，正是肆意妄为的年纪。我不喜欢跟小孩子玩游戏，单纯到能把贪婪和欲望都写在脸上。这种人本应该是最容易利用的棋子，可局面却令我越来越无法掌控。对他的感觉从什么时候开始变化的呢？一开始见到他，明明只是个没能受到良好教育的可怜孩子，为了取得我的信任，甚至可以出卖身体，假装奋不顾身的前去救我。慧姐出现之后，不要动，我不想对你动手。令我更加确信他的所作所为都是出于报复。可是他却突然说了那样的话。原来就只有我一个人陷进去了。我清楚眼神没法骗人，至少对于我这个见惯了尔虞我诈的成年人来说，许秋隐藏不了任何东西。可偏是他毫无遮掩，才更让人不知所措。徐叔，如果那些话都是真的，我又该如何处理与这个孩子之间的关系？每一步都选错了。是谁让他们进来的？对不起，他们是来谈合同的新安保公司。你做过背调了吗？知不知道他是什么人？我们做过背调，换别的公司。总之不能跟这个小子有关联，懂吗？找国外团队吧。是，我立刻去办，林先生。还有，赶紧把那群人赶出去。你来晚了。白天的时候装作不认识，晚上这么热情找我过来，原来你喜欢地下偷情的调调。找你过来是有些事情不方便在外面谈。也不方便白天说。我胳膊疼得厉害，刚刚爬窗子好像又伤到了。你这一套对我不管用，放开我，不然就不要谈了。那正好，做点别的事。别让我后悔今天见你。说吧。第一，不要再干扰我聘用安保公司的事情。这么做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我不这么做，怕小姑父不知道我有多厉害的手段，总想着从我手里逃走。无聊透顶。第二，我和你姑姑还有一些事需要当面谈清楚，我要见她一面。我今天还有事，动作快一点，不要搞这么久。
秋哥，这家伙嘴很硬，死活不松口。搞这坚韧不屈的死样子，还以为是我们欺负你。唉，贪污工程款，殴打工人，逼死2个，还打算跑路去国外。这样对你还是太客气了。一根指头1000万，不给继续到你点头为止。知道了，秋哥。嘿嘿，秋哥，今天是你生日，兄弟们都准备好了，一起出去爽快一下。爽什么爽啊？都是有家的人，天天往外跑什么？老大，你说实话，是不是今天晚上不跟我们过了？你是不是心里没兄弟了？兄弟们，今天秋哥生日 ，C 姐安排了个大场面，让我们见识见识。舅舅说生日快乐！ C 姐这么胡闹，你怎么不拦着点儿 ？C 姐跟着秋哥时间最长，谁敢拦着她？那完了，今天肯定得疯一个。去好好陪陪秋哥。秋哥，来吃蛋糕吧。滚！你怎么把他骗过来的？怎么是骗呢？我可是客客气气请过来的，知道你们关系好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他怎么能不在场呢？看来你是存心搭好的日子找不痛快。我再重申一遍，在座的各位也听清楚了，林周燕是我的爱人，谁再试图质疑这件事，我一定会让他死得很难看。徐秋，你玩够了吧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以后你别在这里待着了，自寻出路。你赶我走？你不会觉得我真的对谁都一样吧？你不是一贯如此。林周燕可是我放在心尖上的，别人怎么比？别想跟我来那套吃醋的戏码，你还不配。热脸贴冷屁股，人家一点不领情，你还浪费时间在他身上干什么？你以为他为了谁才跑来这种下三滥的地方来的？白痴！今天大家随便玩，都记在我账上。真是的，明知道自己要被欺负，怎么还跑到这种地方来了？哼，是我被欺负吗？当然不是，是我被欺负了。我被欺负的好惨，提心吊胆的，生怕我老婆一生气就不要我了。别说那么恶心的话。这有什么？你不喜欢做我老婆，那我做你老婆。老公，我要抱抱。走开。我还要亲亲。如果你不在这里腻歪，我就把礼物给你。什么礼物？老公真好。现在我想